这个1000，这个3000，而这个咖啡杯猫抓桶呢，只要2位数。对，你没听错，你也能让猫咪住上3层楼筒子猫窝了。空体都是加硬加厚的多层纸板，猫咪一跃而上，也很稳，不会晃。3层的每一层都既是猫爪板，又是猫窝。猫咪天生喜好挨钻洞，空间足够大，20斤的猫也容得下。而顶层的这个就是家里地位高的猫的专属位置了。还特别的省空间，平时要摆猫爬架、猫爪板、猫窝，但现在一个闲置的小角落就够了，一年4季都不闲置。秋冬季呢，就是防潮又保暖，小猫房还不全款拿下。